准备出发，由屯门公路市中心段去香港国际机场，全程约18公里，大概要15分钟。请用右边3条行车线去机场。请靠左直行，会经过屯门公路市中心段。继续靠左直行去机场。前面上车要右转去机场。前面右转，到达黄珠路。继续直行去机场。去机场请用右边2条行车线。请继续用右边2条行车线上车入龙富路。前面是回旋处，请在第3个路口驶出去机场。到达回旋处，驶出回旋处，继续直行，经过屯门赤腊角隧道去机场。请用右边2条行车线去机场。到达赤腊角路，前面路口请靠左直行。请转入左边行车线去机场。到达东荣路。沿东荣路、机场隧道和昌航路去机场。到达香港国际机场。